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有咳嗽。哦，我看到那个，智能飞行物啊，就像那个在波浪状的波浪状就上，一会儿上一会儿下，一会儿上一会儿下，就像那个在浪一样的在浪一样的在浪一样的在往前了在浪一样的往前了像波浪一样，波浪一样，一个不风不谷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高与低之间那个压力差，压力一直在变化，压力在变，一直在变化，哎、压力一直在变化。你说现在智能飞行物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现在是飞行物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哦，前面是一直在往低现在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的话，那就是处于一个暂时的一个稳定高度处于暂时的稳定高度。现在处于暂时的稳定的一个高度。暂时稳定的高度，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变那个基本上不再往下了，至少现在要维持一段时间那个这个高度了就相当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的话，就是不是一直往下了你说暂时维持在这样的状况。维持现在的状况。对，希望维持现在这个状况的时候，信息从你身上离开了这个信息知道然后就是从你身上离开了哦，那就这样了